天天跟我做，每天一分钟，飞利一分钟，每周一至周五更新。闺蜜马上要去上海上班了，可就担心在那儿没好人缘，还不得我来教她几招。学点简单的上海话，比如弄好、假弄，出门坐 taxi 或者买东西砍价的时候说两句，好感自然来，还能不花冤枉钱，和朋友一起蹭 coffee 什么的，记得要把自己那份钱给了，因为在上海亲兄弟都要明算账，把钱算清楚会觉得侬拎得清。隔壁拌嘴打架千万别冲上去管闲事，当心两口子一起围攻你，但朋友有事要热情帮忙，他们一定会夸你侬是母子。 Oh shit， 排队买票想插队，上海人在公众场合最重视素质，想趁人不注意占便宜，分分钟被阿姨们骂笑死了。上海话里有很多舶来语，比如聊天说八卦叫 gossip， 其实就是 gossip 的发音。女孩撒娇叫发嗲，嗲是 dear 的音译。扫码关注飞碟说微博微信，多学知识再出远门，走到哪儿人缘倍儿好。